东西准备一下。磨机不拿了。今天我们来曼哈顿，昨天在换风机的时候，朵音老板打电话，这边风机停掉了。然后过了一会儿，现铡刀是送上了，但是老板总是心里也不放心，我过来检查一遍。熄火了。Hello， 好，修理这个抽气的。抽气。对，抽气。对，昨天不是跳闸了嘛，然后老板说送上来，说今天。你碰到过抽气吗？抽气。对。他说昨天是哪里跳闸了？这上面那个。这个。对，他一直跳闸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今天又跳了没有？今天暂时没有，昨天跳了3、4次，然后太烫了。哪里烫？这里边。你现在把抽后1分钟，他看一下，应该是里边线没压紧。要我去拿个新的来。我们这有60安的没？没有30安的，30安够不够？应该是有，我去拿个新的来，这个不带的可能还接触不良，还有点发热。新的是多少安的？30安的，它不是这个问题，上面问题。Oh my god！ 上面你没看到火吗？哦，我也看到了。Oh my god！ 这个也有问题，这个也发热，很烫，然后上面那个也。我不摸不上，昨天就是摸的太烫了，你知道，推都推不上去。太烫了。这个恐怕单换那个爪子可能都不行了。哦，这个线也太短了，要线长的话，可以把这个往下来一点，留出个空位，再换个位置抓在那里。暂时上面那个刚才都一直拉着火呢，着火呢。所以它整排都热，而且我把那个放在里面，这可能也没换，很烫，估计已经坏了。这个按理说这个东西是不会热的。对，晚上或者什么时候过来？是。插座换一下。哪一个？这一个，一个是不是带开关的来一个？带开关的。对。摸了他妈之后会杀我。没有。这个螺丝拧不紧啊，拧不紧就换了嘛。对，拧不紧了，它一松就。哦，一松就跳了。这个不知道电在哪里啊？怎么关啊？啊？这恐怕我要关上电了。现在不知道。电工都不怕电的，没事。平稳。
20年的电工经验，有电没电一摸都知道了。对呀，110电不死人了，没事。会不会110电死人了？ 36伏都电死人了，还是110？那太吓人了，小心点。我跟他说一声，现在不一定有货这些东西。这里放100块，我能拿到，你都拿不到。对啊，我只有看着他。走了，让他放低一点。走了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来了。辣子鸡丁。天呐，天都黑了。三椒扁鸡。三椒扁鸡是个什么意思？煸炒的鸡肉是不是？我不知道，这个写着 chicken 什么鸡面。走吧，天都快黑了。辣子鸡丁。烧啊！他这个生意还是好，生意好嘛？哎，你好不好？你进厨房了吗？你闻那个味儿都很正宗的味儿嘛？香，很香辣，很香，闻着那种青花椒味儿。对，就非常正宗的那种川菜的味道。闻味都想吃2碗米饭。对，下雨了。下雨了，我还要堵车。OK，走吧。走吧。